这就是传说中的那个长生不老丹呐！它真的可以让人长生不老吗？哎，根据祖上的记载，加上各种奇方炼制出来的长生不老药，不过还没有试药，不知是不是有效啊？如果把金丹献给皇上，是不是就可以不走了？傻孩子，金丹给了他，我们就走不成了。这皇上若是长生不老啊，这世上只怕是生灵涂炭，没完没了了。这就。冬儿知道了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好好好。我一直担心你会跟韩冬儿走，可是我还是认为你会为了皇上留下来。我没想到韩冬儿竟然有这么大的魅力，你居然可以为了她放弃为人臣子的忠义操守。蒙天放惭愧。可是天放失去了冬儿，我就是一具行尸走肉，留在皇上身边也是废人一个。蒙天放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跟韩冬儿走，我就马上向皇上告发你们俩的私情，还有徐福的阴谋诡计。我会让所有人都死无葬身之地。到时候，就将是一场腥风血雨。你自己要想清楚，冬儿和所有人的命，都由郎中令来做决定。郎中令只有和我在一起，才是最好的选择。我说我的姑奶奶呀，你到底听清楚没有啊？他们在屋里讲话太小声了，小鱼只听到一点儿。哎，说。什么徐福的阴谋诡计，什么死无葬身之地，还有腥风血雨。阴谋诡计？谁的阴谋诡计啊？不，谁死无葬身之地啊？你根本就没搞清楚吧你！我留你何用？赵大人息怒，小鱼笨拙，小鱼只知道梅江姐姐极力挽留郎中令，不让他跟随韩冬儿东渡，其他的事，梅江姐姐真的没有提及。行，别说了，下去。哎，动作快一点，快一点！哎，小心一点啊！哎，再快一点啊！你慢吞吞的，你干什么呢？这是，哎呀，站住！藏的什么东西？没有啊。拿出来！呀，抓起来！
你说是谁派你来的？你说不说？薛大人，你看他是谁派来的？马成就是赵高啊！糟了，他会不会对东儿和韩夫子也下了毒手啊？东儿现在藏身何处？在莲丹房。好，那我去找东儿。我去找韩夫子。好，韩夫子，韩夫子，韩夫子！哎呦！哎，徐大人，你看见韩夫子了吗？没有啊，今天中午饭都没见他来吃。要是见到他，让他速来见我。是，记住啊！东儿，东儿，徐大人，韩夫子不见了，我到处找都没找到人呐。东儿也不见了。哎呦，这可怎么得了啊！他们两个人会不会一起去哪儿了？马上就要出航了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他们还能去哪儿啊？哎呦，肯定是出事了！哎呀！你是谁？我是来送你上路的。韩大人，韩大人，撑住啊，韩大人，我找人来救你。来不及了，快，扶我到那边。韩大人，韩大人，来。韩大人。快，帮我，把这个宝放到这个里面去。这里面是什么东西？不可告人的秘密，千万不要打开它。你也别动他的主意，否则祸延千年。切记，祸延千年。韩大人，韩大人，韩大人，韩大人。
是谁？为何偷偷摸摸、鬼鬼祟祟在找什么东西啊？徐福，你说谁偷偷摸摸、鬼鬼祟祟的？哎，你我只是要收回陵墓机关的设计图。你也知道，那是最高机密，不能外传的。韩夫子不是早就已经把陵墓机关的设计方法全部都交给你了吗？他给我的只是施工的方法，至于那些机关是如何运作、如何破解，他只字未提。我怀疑他只给我一半。丞相大人，你不是已经答应鲁班的机关绝学只能用在皇上的陵墓中，绝对不可以外传？更何况韩夫子已经依照约定给您留下了施工的技术，你还图什么呀？这是！哼，韩夫子这个老书呆子，任何老祖先留下来的知识和智慧都应该广为流传，造福后人。他怎么能任鲁班绝技失传呢？你说这是不是太可惜、太遗憾了？丞相大人，韩夫子呢，绝对不会任由绝学失传。据我所知啊，他曾经在一张羊皮上画下了这个机关设计图。哦，你说他把羊皮设计图，他藏在哪儿了？你问我，你怎么不去问赵高？赵高？对呀，老夫也是刚刚得到的消息啊。韩夫子要将羊皮画卷藏在山中，却半途被赵高的杀手所杀。如今老夫是遍寻韩夫子的遗物，却独独不见了羊皮画卷，想必是落入了赵高的手中。可恶，赵高这个老狐狸！哼，我现在就找他算账去！我让你们狗咬狗，咬死一个算一个。地上一个人，天上一颗星，每个人都有一颗属于自己的星星。我们的命运就如天上的星星，他们都只能待在自己的位置，不能动弹。命运让我们距离如此遥远，无论我如何挣脱，但始终无法靠近你。每颗星星都有一次机会离开自己的位置。我愿意放弃整个天空，化成一颗流星，坠落人间，温暖你。北极星是一颗不变的星，你就是我心里的北极星。虽然以后我们不能再相互守候，但你在我心里永恒不变。